我是 CC。今天这家吃过好几次了，每次对他失去兴趣的时候，他都能再出个洋相。这顿吃个平价 omakase118，说实话，这个价格真不能指望吃出啥东西，不会都给我大米饭吧？你们看完视频看看，觉得值不值？反正肯定管饱。我是还没吃到主食就撑了。这里我先说个小插曲啊，它里面包含有个汤，小吊梨汤，我服了，这个在我们单位食堂真喝够了，稀的程度都一样。我说这你还好意思加进去？我们食堂都无限续。老板很识相说那就送吧，也就是说你们要是来，他会先送小吊梨汤的。omakase里他会换成价值感更高的虾球蛤蜊汤，挺好的，没白恶心他，咱得到实惠就行。第二个小插曲是我虽然知道这套一定能吃饱，但我真的很喜欢吃三文鱼，每次来我都会点一道菜三文鱼大满足。今天的 omakase 这么平价，我们就给自己加个菜吧。这家三文鱼非常划算，用的是法罗皇冠三文鱼，这一份足足有半斤，88块钱，真的跟超市价格差不多了。但是没有鱼腩部位啊，因为它这个菜力薄，鱼腩是要赚钱的。好，接下来咱们正式进入今天的味席，看看能吃到点啥。首先3道小前菜，梅子小番茄如此普通不说了，冰草海葡萄沙拉脆脆的，就是素菜吃完挺饿的。抹茶奶豆腐我喜欢，但为什么要这么早上？甜品我喜欢最后吃。接着是刺身部分，2片三文鱼，1只甜虾，谢天谢地没有拿什么北极贝来恶心人。其实我最爱吃的是金枪，但平价日料店我建议你们还吃三文鱼比较保险，因为金枪鱼比较贵，不花多钱吃到的口感很不怎么样，所以它这个价格用三文鱼和甜虾是有诚意的。寿司环节一共有3罐，都是火炙的，而且它这个搭配吃下来，我觉得是用了心的。依次从油润的鹅肝、肥糯口感的三文鱼，到快腻的时候来个肉质紧实的醋渍青花鱼，而且先从鹅肝开始吃，真是一口满足。我之前讲过，吃鹅肝你们看好菜单，不写清楚鹅肝的一律按鸭肝算，那种写肥肝的你们最好掂量一下。这个醋渍的青花鱼肯定有人吃不惯，它确实蛮酸，但是真的解腻，为下面的天妇罗打开了胃口。这份天妇罗里是一个炸虾加6样时令蔬菜，而且它天妇罗汁烫着上来很细节了。要说用天妇罗的标准看，它确实不属于炸的很咋地的，但它真的挺好吃，属于那种很努力不太出活的选手。颜值嘛很一般般，不过他们用的油真挺好的。我这个人不喜欢吃素菜，唯独天妇罗里的素菜我都觉得好吃。接着上这个蛤蜊汤，就是我开头说换掉小吊梨汤的那碗，是不是像样多了？接着是3个烧鸟，这家不存在什么预制菜啊，难看也是他们自己穿的。这个紫苏鸡肉卷用的是鸡胸，老天爷，减肥来吃这个吧真低脂啊！这种无油的口感吃完，甚至我觉得要掉2两。我不喜欢吃瘦肉，这串就给平行世界自律的我吧。吃到这儿其实我都饱了，但最后7选1还有碗主食。可是我想说这家主食才是经典，你就只来吃主食，单点的性价比都很高。除了鹅肝鳗鱼炒饭上30了，其他都是20出头，而且真材实料。关键这家还特好说话，比如到主食你吃不下了，按原价折成钱你可以换其他菜，又或者2个人食量不大点1份也行，再多加2菜就饱了。我们每个人点的主食不一样，都尝了尝。我最喜欢是鹅肝鳗鱼炒饭和辣奶油乌冬，这2个主食都很有锅气。这个炒饭超级香，葱味特别浓，鸡蛋液裹在了每一粒米上，鹅肝和鳗鱼放的很多，每一勺都有。乌冬面我本来就爱吃，它又用黄油炒的又香又奶又辣，很上头。汤咖喱拉面也很好，它里面放了很多姜黄，而且它不是用成品咖喱块做的，就是熬的咖喱酱加椰浆、椰奶、椰子水，而且这里面的牛腩很多，光熟牛肉50克，生牛肉得2两。豚骨拉面虽然常见，但人家也是正经熬的骨头汤，而且这家啊拉面用的好，是那种很滑很有口感的，你们一吃就知道，热热乎乎的结束非常撑。你们觉得这套怎么样？那我们下期见喽。